下这么大的雪。天好冷啊，你睡吧，我去捡点牛粪引炉子。下这么大雪呀、啊哇！姐，我浑身刺挠，我给你挠挠。哎呀，行行，够够用。行行，姐。哎呀，你这有点埋汰，你现在收拾一下子。你赶紧起来，我烧洗脸水。埋汰，这不使劲下不来。啊，轻点儿。为什么有的羊有崽子，有的羊没崽子呢？那小母羊它不谈恋爱，它上哪儿整崽子去呀？就跟你似的，不谈恋爱的小母羊。你才是那单身的小母羊呢！你瞅瞅这腰多细，这比我都细多的。不，九爷。这下外面下大雪，老冷了。你家羊羔圈没圈起来啊？我知道呀，晚上还有白毛风呢。那不圈圈里，那羔都得冻死。姐，今天吃啥呀？要不然咱今天就吃一个不怀孕的小母羊吧。嗯，好。啊？山泉上的冰，冰雪煮鸭。草原的羊肉不需要大厨来帮忙，一把家乡的大粒盐，搞里头，盖上锅盖，请等好菜。出锅了，走起！哇，姐好香啊！哎呀，你这鼻子真灵啊！我跟你说，会吃的，吃个羊排一撸一个，热乎乎的手把肉。哎，烫壶小酒儿。哎，张口，小母羊，来，小母羊，不是老妹儿，看看。嗯，哎呦，来草原，带上你家乡的特产，咱俩互换美好，就这草原生活。就问你，来不来？